尽在运通。千金难买早知道，万两不如早买好。早买好的话，各位自然会赚到千千万万两的黄金吧。台北股市下跌了43点，开平走低，中场收在最低。跌到了8230，全市场告诉你趋势改变，全市场告诉你外资狂卖443亿，全市场告诉你多单出清，反手放空。我告诉你，空单回补，全力做多，事后印证。找到了8510，全市场告诉你倒状反转，高空行情开始。千万不要错过，又要回补这个缺口。只有我告诉你，苏东坡来了，请你 stop 下跌。1月16，请你开始布局你的空单8600点。2月5号，8230回补空单，全力做多。没有任何假使，也许不尽然，似乎可能不排除。漂洋过海，因为真心大跌买进，来自专业，专业又空盘了，又空盘了，你在空啊？8430，生技狂飙，获利调节 ，TPK 再度狂赚。2月12，大盘涨到了8510。全市场又开始看很好了，只要跌看跌说跌，只要涨看涨说涨。我告诉你什么？苏东坡来了，中国最伟大的股神苏东坡，因为他常常会 stop， 常常会停下来检视自己。大盘涨到了8510，我告诉你。请你在这个时刻检视一下，从8230以来将近300点的行情，280点的行情，全市场有没有人告诉各位，在对的时候，请你做对的事情？还是跌到了8230，很多人告诉你，多单出清，反手放空，理由竟然是什么？外资又不是白痴，怎么可能卖了443亿台股会大涨？涨给你看，我买给你看，我请你全力做多。如果你的立场是忽多忽空的话，那会让很多的投资朋友觉得无所触其手足啊！你连手，你连脚都不知道要放在哪里，你是无所适从的。我希望在对的时间带领各位做对的事情，并且买进什么样的股票，我都把它放在资料当中。这是我右边的这一行侧标，想要来跟听众，不是听众啦，观众好朋友啊，另外跟各位讲一个题外话，下个月可能会有新的节目哦，又要开播了。那其实小弟现在手上的节目已经是全国最多的啦。好，那一方面真的非常感谢各位的支持啦，好吗？因为我们实在做，实在讲。另外一行的侧标啊，好，这一行可能大家比较看不懂，老师什么是欧莱？哦，富莱、欧富、呆霸、Gucci 啊？那因为我的台语不是很好啦，所以我就把它直接好翻成字面，这样大家看得比较清楚。因为这句话的意思是啊。Flyover， 台霸，高企，在台北股市当中，现在有一档股票已经飞跃了，已经开始飞行了，已经 fly over 了，已经 fly over 了。
我不会看什么股票涨停板拿出来跟各位做炫耀，而是事前我白纸黑字的跟你做分享，在大跌的时候，不只带领全国的会员，也希望电视机前面的各位，我认为这样子的股票是你的投资组合当中必须要拥有的，这也是这几天来不断的跟各位分享的一些投资的策略。那我想在昨天的台北股市得到了还不错的印证吧。股市当中会怕是可能各位不了解、不熟悉、不能够掌握。我希望你到最后讲的都是原来如此，而不是怎么可能，好吗？包含了4944的兆远，当然了，现在这档股票已经比较少人提到了，因为它的股价自从创下37.25的新高之后，现在已经没有人再跟你追踪4944的兆远，而我在36.8这边，投资朋友你都可以获利出清，蓝宝之王，不只是兆远，不只是生技类股，各位绝对要买在大家都不知道的地方啊！智勤、德英、玉新科、立丰、建雅、旭富、强生、玉伟、信辉、台威体，我想都让各位得到了真的还不错的获利了吧？4180。安诚制药在创下历史新高的时候，我建议各位，我带领全国所有会员做给你看，98.4获利调节，2月12美食在98附近获利出清，我每一天在节目都讲得一清二楚，包含了3011的金号，各位这个你都随便卖随便赚好吗？5491的联展大跌的时候请各位来做买进，涨了大涨的时候请你做获利调节，2月12当大家都在这个地方再来做买进再来做追价，我请你做获利调节。昨天的连展砍到了跌尾盘砍到了跌停板，我们在这个地方13.513.55出清所有的持股，5491的连展，而卖在这个价位的投资好朋友，甚至有部分是亏损的哦，我讲得很清楚了，大概小亏个几个百分点哦，那我讲得非常非常清楚，因为我很希望说把我们的操作实实在在的摊在阳光底下。今天我觉得只拿涨的出来跟你讲，那没有意义啦。每一档股票我很清楚的跟你做交代。这是为什么我们的节目能够开到全国最多的原因呢、啊？可能各位很少看过哈、啊，老师分析师也会赔钱啊，会啊，真的会赔啊。赔的时候我就跟你讲嘛，我们把亏损极小化，获利的时候能不能极大化？我想经过去年的我们的代表作，你应该非常清楚。今年以来，我还是一样这么跟各位来做分享，来做报告。这是我觉得比较负责任的地方，因为同样的价位，这一档股票可成的同学啊，我认为会比这个联展啊来得有竞争力，这就是我的做法，好吗 ？Action is eloquence by William Shakespeare， 行动胜于雄辩，就这么简单。我希望让各位真的能够了解到的是怎么样子集中各位的火力，而赚真的赚到属于你的幸福、你的财富。面板上中下游，我想我也不再赘述了，包含了去年的代表作6116的彩晶，加码了 N 次啊，不止买进的时候大赚，空的时候空了 N 次，加码了 N 次，带你赚了 N 趟。各位，我都跟你算基本单哦，基本单加起来101%，算上加码单的话，起码有168%左右。去年合成堂设下的彩金障碍，到现在全国没有任何一个人能破、啊，股本300亿的公司啊！而且当初我带你飙股狂压，做多5疯，放空彩金，
我想你非常清楚吧，一来一回啊，五峰加上加码单176%，彩金168%，加起来是多少？300%，将近350几个百分点。3673的 FTPK， 看到 TPK 法说的两大重点，我请你买进2458的翼龙电，56块干掉做肥料，卖在大家都知道的地方。等到 TPK 的买点出现的时候，这是去年 TPK 所有的操作摊在阳光底下，让各位参观比较。2月7号 ，TPK 之王再度出手，184块，185块。3673 TPK 差一档拉到了涨停板，买进加码，我要让你赚到手抽筋啊！你真的看好一档股票，你绝对会买进；你真的懂它的产业，你绝对会加码。TPK 201了，我老师他尾盘拉回，我说我好希望他再回来185块。昨天上涨了1块钱，193.5块，续报。我对每一档股票会跟各位交代的非常非常的清楚啊，因为我觉得事无不可对人言啊，不是吗？有买有卖，实在做，实在讲，我们才会在经营岛。好，这两个不说了啦，好吗？我一直像与人为善的啦。来，这张字卡你看了将近半年的时间了，要成为股王，必须要拥有三个要素。台北股市历代的股王啊，每一任哦。每一档股王的股票都符合这三个要素，这个全市场没有人在跟你讲的。第一点叫做高毛利，拥有很高的毛利，代表的是哦，价格最好卖越贵越好，啊，成本呢最好越低越好，前提是要卖得出去啦，好不好？所以要配合所谓的高获利。第三点，我认为非常的重要，它必须要拥有高的独占性，什么意思啊？上好这个生意全台湾干来伊在做尔，各位有听懂我的意思吗？最好这个生意它是孤门独骑的，孤门独骑的，全台湾干来伊在做尔，没有人跟他竞争，所以他能够享有最大、最棒的获利嘛。8076的五峰不赘述了哈，这个你看过好多次了。从68块开始还原全值，我带你买在60块啊。10月22号涨到132块的时候，获利出清，一张不了。结果股价就整理了将近4个月，这两天五峰又涨上来，昨天收在138块。当初啊。各位，我跟你讲一个题外话。当初我们在买进五峰的时候，哇，买进没多久，在大跌的时候买进，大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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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涨到这一天的时候，好多会员打电话来啊，哇，老师啊，五峰真的还会涨吗？哦，会哦，那你什么时候要带我再加码？你这么看好它，你应该会加码吧？你应该会带我们加码吧？你的口头禅就是买进加码。赚到手抽筋，我说你不要急，该加码的时候，我绝对让你买到手软。来，结果被宣布分盘交易，天上掉下来的礼物，跌停跌停跌停，当天来到79.8块，我告诉你79.8的故事，我再忍了两天，创新高，长黑压回，导播可以的话放大，加码，买进，喷啊喷啊。喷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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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送空头上山头，获利出清，光是基本单102%，不算加码单哦，算上加码单将近175个百分点，何成堂设下的五峰障碍，到目前为止全市场没有人能破。现在我跟你讲 future 这一档。体感之王，我说他叫做未来的股王，
候选人。下半段节目跟各位做最全面的产业剖析，进而广告。他是苏富比拍卖的常客，在新店名人巷，以收藏家的眼光典藏最美的人生风景，极致工艺，钢石列珠，大气礼宾回车道，人生最有价值的收藏，玉上元，集美落成，291888111。股市中方向不清，混沌不明，如何找寻第一手的产业资讯，切入第一手的买点，发掘第一名的潜力标的，创造市场第一的获利？华冠投顾何副总带您纵横股市，无往不利。速拨致富专线02-6630-3201，02-6630-3201。致富之门为谁而开？华冠投顾替您打开财富大门。懂得投资的人才能将手中的财富握紧，金钱不是凭空而降，理性的投资才是正确的方向。华冠投顾冠领群雄，带领着真诚、专业、精进的团队，引导您走向财富的人生。相信专业，现在就拨打华冠专线02-6630-3201，02-6630-3201。股市中方向不清，混沌不明，如何找寻第一手的产业资讯，切入第一手的买点，发掘第一名的潜力标的，创造市场第一的获利？华冠投顾何副总带您纵横股市，无往不利。速拨致富专线02-6630-3201，02-6630-3201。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。森田药妆。爸爸。欧派亲密窗，专利复合式导块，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.5倍。有了欧派亲密窗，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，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。森田药妆高纯度玻尿酸面膜。森田药妆。来，这张股票同样放在资料当中，也欢迎所有将近有800多位拿到这份资料的投资好朋友，都可以一同帮我见证一下倒数第二档股票吧。各位，我认为啊，它的产品就是拥有所谓的高毛利、高获利跟高独占性。当然这一块你现在还没看到了，但是我认为你马上就会看到了。它的产品线啊，以前是属于 iRide 的部分而已，但是现在分成了 iRide、xRide、darkRide、virtualRide、virtualTRX。我现在今天一一的来跟各位阐述这五大的产品线。第一点叫做 iRide 的飞行剧院，我相信很多的投资朋友这一套的产品呢、啊，在台湾已经有了，而且你可能已经玩过了。在哪里？高雄。高雄的到位义大世界，各位只要去过义大世界游乐园的投资好朋友，你应该还记得了，每次人排最多的、哦、要排大概1个小时左右的，就是这一套。你手握一个浮杆呢、啊，好像飞行在这个国度一样。不仅如此哦，神奇的是什么？它让你感受得到，比如说下雨好了，会有水；比如说你飞过草地好了，会有草的 smell， 会有草的味道。空气，你仿佛就跟这个国度，你是融为一体的。有去玩过的投资好朋友，你看是不是这样？所以这个叫做所谓的 iRide， 等一下帮各位来做补充、啊、另外一个叫做 xRide， 座舱式的飞行动感体验，也就是它是一个在一个 cabin 里面，同样的，它拥有的是所谓的 virtual tech， 所谓的虚拟技术，这项技术是有专利的，全球唯一的专利。
全球有两间公司在做相同的东西啊，另外一间已经被打趴在地板上，为什么？等一下证据拿给各位看，这个叫做所谓的 X-ray。 那这个 X-ray 大部分呢、啊、是否所谓的哦，衣服穿太少，大部分是否所谓的交通工具。什么是交通工具？老师我怎样公车，各位公车你到路边投15块投十几块你自己去坐哦，那个不用去特地去玩好不好。所谓的交通工具是类似 submarine 潜水艇、 aircraft 太空船，同样啊，当中虚拟的技术全部都有。这个叫做 V-Ride T-Rex， 这个东西啊是真的车子哦，真的会动的车子哦，然后可以让你穿梭在奇迹里面哦，你会觉得恐龙好像就在车子里面一样哦，是类似的一种 virtual fact experience 啦。这个有时间再跟各位做分享。那这个是它另外一项独特的圆形投影技术，叫做 V-Ride Odyssey。那我觉得这个东西蛮有趣的，叫做 V-Ride。这个是包含了所有的童话故事。各位，你知道为什么迪士尼现在？哎，我今天没有带迪士尼的股价进来。迪士尼有将近有24项的设施啊，是跟这个童话故事是有关系的。那他现在把它，进化成啊，你可以穿梭在童话故事当中，并且最重要的一点是，你是可以跟主角做互动的。比如说今天女孩子喜欢白马王子、白雪公主啊，男孩子喜欢白雪公主，女孩子喜欢王子，你是可以跟公主、跟王子互动的哦。不要拿毒苹果给人家吃，那电脑会宕机。开个小玩笑了，是所有的童话故事当中，你是可以身临其境的。当然，我刚才前面讲的东西一样都没少啊。所以这项产品为什么那么重要？因为它现在除了打入加拿大以外，打入日本以外，他跟中国，各位你要注意啊！最近我们的王玉琪到这个大陆去啊，去年大陆的海协会这个陈德明先生来到台湾，11月我记得没错的话，11月中的时候来到台湾的时候，他就是去玩这个。各位你知道吗？那当然背后的我点到为止就好。而他跟日本合作的那个关系企业叫做讲谈社。比较有年纪的投资朋友应该知道，讲谈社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出版社，包含以前的什么怪医黑杰克，那好像有点久了，可能年轻人现在没听过怪医黑杰克。那年轻人听过的应该是头文字 D， 晋级的巨人哦，现在很红啊，我小侄子都在看那个。他跟他合作的是什么？你是可以身临其境，经历这样子的甩尾，这样子的加速，高达将近0.5G 的加速度，因为这是真实的车子。这是可以动的车子，各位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还有包含我说很多的产品呢、啊，只要能够做到客制化的话，哦，那是非常非常赚钱的东西啊！因为只有什么人会客制化？这个问题让各位想一下，我明天跟你讲。刚才要跟各位补充的，什么叫做 iRide 飞行剧院？这个东西对于一个国家甚至是一个 city， 它的吸引力到底在哪里？第一点，它不光是有娱乐的效果了啊。今天你去做这个很好玩啊，可能你有惧高症的人，你也可以玩这个。今天你去玩这个的时候，不只有娱乐的效果，对于一个 city， 对于一个城市、一个国家来讲，它有什么样的作用？观光。每一个国家、每一个城市啊，不是在发展工业，就是在发展观光了。观光这一块是非常重要的，它可以利用这样子一个 set 好的，比如说是 procedure 也好，让你真的了解到，可能你不用去加拿大，你可以看到那边的瀑布，你可以看到黄石公园，看到美国的黄石公园，看到日本的富士山，经由这样子的增进对一个国家、一个城市的了解，可能你看完你会想要去那个地方嘛？哦，先看看北海道人家怎么在穿迷你裙的，可能看了以后，心情不错，可能你就去了。这样子对一个国家、一个城市来讲，观光这一块的效益是很重要的。当然了，前提是这一套，它每一套刚才说了5大块，它现在一套卖2亿多了，
啊，人家加拿大跟他买了以后，五个月的时间，30万的游客，2亿多马上赚回来，五个月哦，五个月回本哦，所以他现在打算是按照整个 package 去做出售的时候，我认为那后续的爆发力是很大很大的，所以当他在大跌的时候，我希望各位都在大跌的时候，你来做买进吧，全国会员做一下见证，黄涨 ，flyover， 台北。高期啊，未来的国王候选人邀请你来投资相关的，我觉得认为是值得投资的公司啊。明天同一时间再会，谢谢各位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千千万万个我，杀了一个我，还有千千万万个我，杀了一个我，还有千千万万个我啊！做好环境清洁，清除积水容器，才能免除登革热的威胁啊！毁了我的家，就没有千千万万个我了。股市中方向不清，混沌不明，如何找寻第一手的产业资讯，切入第一手的买点，发掘第一名的潜力标的，创造市场第一的获利？华冠投顾何副总带您纵横股市，无往不利。速拨致富专线02-6630-3201，02-6630-3201。致富之门为谁而开？华冠投顾替您打开财富大门。懂得投资的人才能将手中的财富握紧，金钱不是凭空而降，理性的投资才是正确的方向。华冠投顾冠领群雄，带领着真诚、专业、精进的团队，引导您走向财富的人生。相信专业，现在就拨打华冠专线02-6630-3201，02-6630-3201。预防溺水有十招，第一招，戏水地点要合法。第二招，不做危险的举动。第三招，湖泊溪流戏水需特别小心。第四招，不落单注意同伴位置。第五招，下水前先暖身。第六招，不可在水中嬉闹。第七招，身体不适不下水。第八招，不要长时间泡在水中。第九招，气候不佳不下水。第十招，加强游泳漂浮技巧。教育部关心您。刚接的孩子啊，